你刚刚已经朱晴天百年无变的绿茶婊，专门靠色牌，啊，自己穿无包的。别我地盘，你敢欺负蒙子，你还是七月半啦。陈忠信，进前看到我，还阁叫一声信，今麦竟然连名带姓安尼叫。金南生，你偷摕我的手表啊！你今麦袂使放伊走啦。明明就知影阮是超过伊乌江的我跳，我阁共我跳落去。开封，我的律师会处理好所有的代志，你马上就当交付出。哎、欸，这里。你是要等到什么时候？律师，我跟你的离婚迟早就一定处好好啊！我相信不只是我，你也一定有同样的感觉，对吧？想要跟着你交往的，应该只有我一个。至于想要这世界上唯一的情人，我不准你妄想而已。开一支酒就是要输掉，你对阮厝内底人无礼貌。做了我们这个许氏的，前一点啊，把人的婚纱店烧掉。你当初你在警察局是表现得足好。我无希望金玉是着任何伤害，甚至变成别人欺负的目标。我一定会把金玉保护的好，因为我已经把伊当作是我的责任。我已经讲过，无任何人会动手，包括你。我是徐乃麟，我是台湾熊秀，我上单碧红，我是蔡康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S。我们是号角响起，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李佳贝祝贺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在这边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岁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 ，Happy Birthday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了，哇，好快哦！生日快乐！锁定我们娱乐新闻 APP， 更多的献歌就在这里。